最近这类能做多角色配音的 AI 工具真的越来越成熟了。这次就想和大家聊一款我自己经常用的多声线配音助手。如果你也想体验一下，我把所有的内容放在了简介里，需要的话自行查看。这款工具自带了声音类型非常的丰富，像短视频里常听到的音色、东北、陕西、台湾腔，还有一些偏外语风格的声线都能找到。如果你需要做多人对白，只要把不同的角色加进去，输入台词，再点击生成，就能一次性做出完整的对白。全部生成完之后，再合并导出，就能得到一段完整的音频，而且它还能同时生成字幕，对于做视频的小伙伴来说非常方便，使用方法也不复杂。压缩包解压后会看到一个文件夹，里面有个程序图标，双击就能运行。打开后左侧会列出各种音色，你可以根据需求去调节音量、语速、音高等参数，点一下编辑按钮就能做到更细的调整，非常的直观。它支持多两声对白，如果你也想做2人以上的剧本，也可以继续添加声线，把对应的台词放进去就行。生成后可以先试听一遍，没问题再一键合成导出音频。它还能自动导出字幕文件，这个在剪辑时非常的省心，尤其是现在有些工具自动字幕已经不能再免费，这一点算是非常实用的功能。生成的音频保存到自己的文件夹，就可以随时使用。我测试下来，成品稳定，对白衔接自然，多角色数量也没有限制，非常适合做剧情类或者多人讨论类音频。演示就先到这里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